高达与扎古到底有多大差距？真的只有材料不同吗？我再问具体一下啊，知道为什么扎古身上会有动力管，而高达没有吗？知道扎古用的流体脉冲系统与高达用的力场马达在驱动原理上有什么区别吗？一年战争末期登场的磁气覆膜技术与赛克缪系统又分别是什么呢？了解完这些，你将对联邦的高达与吉翁的扎古有一个全新的认知。首先呢，咱们要在认知上达成一个统一啊，高达是一种代称，理论上啊，只要剧中的驾驶员或者开发商愿意，任何机体呢都能叫高达。不过绝大多数啊，记得我说的啊，是绝大多数的高达都是用来进行技术验证的机体，只有很少会进行量产。另外呢，认证是不是高达有一个统一的标准，就是万代的模型盒子上面有没有写高达，写了就是，没写就不是。而扎古呢，则是对特定型号的机体的代称，比如啊 ，MS-05 是扎古1 ，MS-06 是扎古2，而 MS-07 呢，虽然与扎古的技术很像，但它的名字啊叫老虎，那它就是老虎。虽然扎古一词取自日语杂鱼的谐音，但扎古是杂兵不假，可这并不代表着杂兵就是扎古啊。就像说阿姆罗是新人类，但并不代表是个新人类就叫阿姆罗一样，这一点啊很多人都给搞混了，看见独眼啊就叫扎古，还要理直气壮的拿出谐音的说法，这就大可不必了啊。另外呢，由于扎古2的形象与技术路线上面过于知名，所以啊一般情况下提到扎古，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扎古2，而后续的扎古3与 Seed 中的扎古勇士则是外形上有些许相似，技术上呢是没有半毛钱关系的。所以一般在讨论扎古的实力时啊，你要是把这些也给整进来，就会造成认知上的巨大错位。接下来咱们要讲的内容主要以0079一年战争为重点，而这期间证据中的高达自然就是阿姆罗驾驶的 RS-782 元祖高达，而扎古呢则是扎古2为主。二者无论是从剧中的表现还是人物的对话中，最直观的差距啊就是外甲材料。高达使用了月神钛合金，后来由于高达在战争中的活跃表现，月神钛合金的后续改良金属才被命名为高达尼姆合金，而扎古呢则是使用了超高张力钢，再结合二者的武器差距，即高达的光束武器与扎古的实弹与热能武器，在战场上呢就形成了扎古的豆豆枪只配给高达洗澡，只有火箭筒与热能斧能够对高达造成一定的威胁。反观高达呢，光束枪抬手就能秒扎古，二者之间的差距这么来看啊，就已经足够直观了。但这呢还远远不够。没错啊，接下来我要讲一讲本期的重头戏了，也就是高达与扎古在驱动系统上的区别。首先是扎古2的流体脉冲系统，确切来说啊，一年战争期间大多数疾风机体用的都是这个系统，它是将融合炉中产生的能量通过转化器转为脉冲压力，以超过音速的速度借由遍布机体全身的细致管道传导至关节中的旋转气缸，从而啊驱动机体的关节进行旋转。可以说呢，流体脉冲系统啊是非常接近人类身体的一套系统，其中融合炉扮演了心脏的角色，而输出的脉冲压力就是血液，遍布机体全身的管道就是血管。这套系统最大的优点呢，就是能源损耗非常小，因为它是将炉子能量直接以另一种形式传导到关节上的，不需要转化为电能什么的，从而造成能耗。其次呢，由于关节只需要承受脉冲压力就可以运转，因此呢结构会非常简单，且体积也很小，还可以通过控制压力的大小来实现细微的力量差距。少了马达的结构，消音效果也非常的好。这些呀都是流体脉冲系统的优点，但同时呢，这套系统啊也有一个致命的缺陷，那就是扎古身上这些外露的动力管。为了增加脉冲在身体各处的传动效率，除了遍布身体内部的血管，外部啊也配备了一定数量的动力管，还可以兼顾散热的作用。这也是为什么这些动力管必须外置的原因。然而啊，这些外置动力管也成了扎古的弱点。正如我刚才说的，用于传输脉冲压力的管道如同人身体上的血管，而动力管呢就像大动脉一样，它的损坏是有可能造成全身脉冲压力不稳的。而且啊，就算从战场上活下来了，后期的维修成本啊也很高。接下来啊，我们再来说说高达所使用的力场马达。其实力场马达的总体设计思路与我们想象的马达呀大差不差，是要将融合炉产生的能量转化为电力，并传送给各个力场马达的。对比传统马达呢，力场马达最大的区别就是使用了米诺夫斯基物理学。没错啊，在高达宇宙，米诺夫斯基物理学是独立于传统力学的一个单独的物理现象。由于米氏粒子产生的爱力场会对米氏粒子产生相当强的斥力，而力场马达正是利用这个斥力，使马达实现了远超传统马达的制动效果。与此同时呢，它的体积还被大大缩小了。而对比吉翁那边浑然一体的流体脉冲系统，联邦的力场马达各自相对独立，并使用强大的学习型 AI 辅助驾驶员为马达下达指令，从而使机体做出更自然的动作。而且单一马达被破坏以后，除非出现严重的短路等问题，身体其他部位是不会受到影响的，后期替换零件也会变得更加容易。你硬要说它的缺点，就是每个马达的结构极为复杂，单独维修难度会很高。
而且啊，就算替换了，损耗也很高，寿命不长，所以财大气粗的联邦都是准备了大量的替换部件，出现问题不用修，直接换来解决这个问题。前提是啊，你要烧得起这个钱。那么以上呢，就是2个驱动系统的大概介绍了。总的来说啊，吉翁这边是极致的机械传动设计理念，而联邦这边呢，则是以电脑辅助系统为核心，动力马达除了贵，基本是要比流体脉冲系统要优秀不少的。二者在战后也是有过合并，那就是高扎古，不过整体表现并不是很出色就是了。后来的吉拉多加才是将2个系统融合的比较好的机体。至于后续的发展呢，联邦这边是在动力马达的基础上引入了磁气附膜技术，它与传统磁悬浮所使用的电磁力不同，也是使用米诺夫斯基物理学来实现的。通过在关节部位附着稳定的单极磁性涂膜，利用同性相斥的原理消除零件之间的摩擦力，也使得 MS 动作更加灵敏。其实说白了啊，就是挂着米诺夫斯基名号的磁悬浮，效果呢就像给关节上了一个去除摩擦力的润滑油。像元祖在1年战争末期跟不上阿姆罗的反应之后，就是增加了磁气附膜技术，使转换姿势的时间极大的缩短了。但由于元祖高达炉子的出力以及其他系统等问题，获得了磁气附膜的元祖啊，也只是堪堪跟上阿姆罗的反应，并没有发挥出磁气附膜的全部功效。外传0080口袋战争中的 NT1 才能发挥出全部磁气附膜应有的效果。而测试驾驶员克里斯则认为，一般人啊很难驾驭这个系统，它太敏感了，就好像是用惯了2-3千 DPI 鼠标的我们，突然去使用2-3万 DPI 的鼠标，你轻轻一动，鼠标直接飞到不知道哪里去了那种感觉。而正是因为其响应速度快的特性，使得联邦后续得以开发出可变形的 MS。毕竟啊，要让一台机体在极短的时间内完成身体关节大角度的弯曲，一般的动力马达是很难做到的。看完联邦，再来看看吉翁。吉翁这边根据流体脉冲系统开发出了流体脉冲加速器，最典型的运用机体呢就是强人。由于该系统有着更高的扭矩与反应速度，因此啊，强人在运动性方面是要比当时对标高达的勇士性能更强的。吉翁后续的 MS 研发重心则来到了赛克缪系统上，它可以读取新人类的脑电波，并通过系统翻译成机器能够听懂的语言，再借由精神感应力框架为机体迅速下达各种指令。也就是说啊，新人类在驾驶搭载赛克缪系统的机体时呢，是可以一定程度的做到心想事成的，这也是 UC 神棍篇章的开始哈。而与此对应的，联邦这边在打赢1年战争，让阿纳海姆收编了吉翁这边的 MS 生产企业以后，便基于赛可缪系统开发了生物传感器，以及 UC 100年后出现的生物电脑。他们在拥有着赛可缪系统特性的同时，还会更加理解驾驶员的思维，并根据环境做出一些自适应的动作。那么回顾整个 UC 宇宙啊，在初期吉翁最早通过流体脉冲系统抢先开发出了 MS， 但系统本身缺点还是比较多的。联邦呢，则是利用财力优势研发了当时更为先进的立场马达与人工智能。在1年战争末期呢，联邦只是为立场马达增加磁气附膜技术，以增强机体的反应能力，而吉翁呢，则是率先开发出赛可缪系统，将新人类的优势极大的体现在战场上。此时的吉翁啊，可以说在技术上一直是有着相当的前瞻性的。而1年战争之后，吸纳了大量吉翁技术的联邦，将双方技术整合，开发重点呢，则是软件操作方面。而吉翁这边呢，则是通过战争贩子阿纳海姆整合两边的技术，不过侧重点却是流体脉冲与立场马达的结合，再加上他们已有的赛可缪系统，使其在0093年依然有着一定的技术优势。至于0096年独角兽嘛，只能说精神感应框架天下无敌啊，而 UC 100年后则是生物电脑的天下了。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这些高达居然都不是高达。今天的这个视频啊，非常适合发给你们的女朋友看看。相信屏幕前诸位高达粉丝的女朋友已经过了管高达叫变形金刚，或者管扎古叫高达的幼年期了，可以让他们看看青年期的高达知识了。这样以后就不会出现你过生日他想给你买高达，结果买了个吉姆回来的情况了。哎，好像吉姆也不错啊。咱们呀，还是先定一下什么是高达吧。我觉得最简单易懂的方式就是看包装盒上有没有写 Gundam 这几个字，有就肯定是高达。当然，有些机体虽然是高达，但由于加了一些装备或者是命名方式比较特别，不会在包装盒上写明是高达。这个呀，就需要自己来判断了。接下来啊，说几个相对比较常见、长得有点像高达，但其实并不是高达的机体。林格斯改。作为大名鼎鼎的高达剧场版《逆袭的夏亚》中阿姆罗初期所驾驶的机体，犀利的双眼，经典的配色，高达尼姆合金的材质，就算是高达粉丝圈也有一部分人啊会误以为它是高达，然而实际上它只是 Zeta 高达的阉割版。作为一台比 Zeta 高达开发晚却还只能一次性变形的机体，虽然称不上是量产机，但也配不上高达的名号了。而它的改进版本林格斯改则拥有了更加像高达的头部，由于是专门为阿姆罗而改造的机体，盾牌上也印有阿姆罗的标志，但别管外形如何，它终归是林格斯，不是高达。
银蛋儿，这个好像不能乱加热音啊，银蛋。这台机子可以说是相当有名了啊，它的祖宗是大名鼎鼎的 MK5，那是正儿八经的通天文老高达了。有一台 MK5 被运到了阿克西斯，在加入了精神感应框架以后，就改造成了彪狼了。从这一刻起，它就从里到外都不干净了，不能称之为高达了。而银弹呢，又是由彪狼改造而来的，外观又加入了高达特征，我愿称之为返祖现象啊。只可惜从血缘关系上来说，它已经是不配埋入高达家族的祖坟了。奎曼莎。这个特别有意思啊！如果不看躯体，光看头的话，对于不懂高达的人来说啊，还确实有几分像高达。可是呢，你拿给看过几部高达，但阅历又不算丰富的人来看，他肯定脱口而出：“哎呀妈呀，这不刹帝利吗？”而如果你再把刹帝利的图拿给没怎么看过高达的人来看，他肯定又脱口而出：“哎呀妈呀，这不扎古吗？”高达粉丝的食物链就是这么来的。强袭吉姆特装型。吉姆的底子，吉姆的名字，加入高达的科技，高达的脑袋，就造就出了这台一点都不吉姆的吉姆。不但长得不像，还失去了吉姆系便宜耐用的优良传统，造价昂贵不说，还不能被称之为高达。你就说这机车有多奇葩吧。百世 Delta Plus。百世到底是不是高达？这个争议一直挺大的，主要还是对高达的定义模糊。许多人觉得呀，高达系以及旁支机体都是高达。百世其实是开发德尔塔高达时，由于技术力问题，砍去了变形结构后的妥协产物。也就是说，本来是想造一台高达的，可是最后没造出来，弄了个半成品。你说它算不算高达呢？反正设定集里边是从未提到过它是高达的。德尔塔 Plus 则是百世系列的后续。那么如果说父辈都不是高达了，那子辈自然也无法称之为高达了。虽然它确实有点像，连独角兽剧中的12妹都给认错了。Zeta Plus。说到 Delta Plus， 就不得不提一嘴 Zeta Plus 了。对于稍微懂一点高达的人来说啊，肯定是认识 Zeta 高达的。而与 Zeta 高达如出一辙的 Zeta Plus， 也是经常会被误认为是高达的常客了。其实高达这个名词啊，向来都是给当时代最顶尖的机体冠名的。Zeta Plus 作为 Zeta 的量产机，就已经失去了成为高达的资格了。说起来啊，高达作品里边能小规模量产还能叫高达的，也就只有陆战高达了吧。M1 一端村宇。接下来啊，咱们来看看 C 的系的。作为系列卖胶扛把子之一，异端高达算是未动画化的高达机体中卖的特别好的。而与它长得非常像的 M1 异端与村宇却并不是高达，原理与 Zeta Plus 一样，量产机是不配叫高达的。小鸡霸。作为超级机器人大战中高达系的衍生机体，小鸡霸从机设上来说，那是正宗的提坦斯系高达。而随着激战 OG 系列的推出，小鸡霸也成为眼镜厂和戴哥之间的裂痕。版权问题啊，那是一直没得到解决，相当于是正黄旗的高达在紫禁城里边落不了户，懂了吧？刹那，这个角色一直嘴里嘟囔着自己是高达，到最后啊，甚至还换上了金属的身躯，但他依然无法被称之为高达。请集美们一定要小心啊，别被他的口头禅给骗了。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这些扎古严格来说都不是扎古，你认错过吗？其实对于大多数高达路人粉来说啊，有的甚至于粉丝都算不上啊，只是喜欢买高达模型而已。独眼机就是扎古的说法，算得上是相当简单易懂的概念了。但事实上啊，独眼与独眼之间还是有着很大的区别的。咱们先来看看几台机体啊，大家觉得是扎古的扣1，不是扎古的扣2。现在开始啊，请问它是扎古吗？5、4、3、2、1，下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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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问它是扎古吗？5、4、3、2、1。好了，大家玩够了以后啊，下面该进入老 P 的口胡时间了。要认定一台机体是不是扎古，首先要定一下扎古到底是什么。咱们可以以人类家族为例子啊，如果把扎古看作一个大家族，那么广义上来说啊，只要与老一辈扎古有直系血缘关系的，且被纳入扎古家族的，就是扎古。就好像扎古会有自己的兄弟姐妹，
会有自己的嫡系子孙，也会接纳兄弟姐妹的子孙们。而狭义上来说呢，扎古指的就是血脉最纯正的那老哥几个。就是说，如果把研发扎古的吉翁尼克公司看作是母亲，把出资人吉翁看作是父亲，那么只有由他俩生出来的，并且取名为扎古的，才是真正意义上的扎古。1年战争以后，吉翁尼克公司被阿纳海姆收购了，相当于说呀，吉翁尼克公司改嫁了，而生出来的孩子呢，只能说是与扎古有血缘关系，但并不是严格意义上的扎古了。而吉翁的后代，吉翁残党啊、新吉翁啊、新吉翁残党啊，他们本身啊，只是传承了吉翁的一部分血缘，但并不是吉翁本人，因此啊，他们生产出来的扎古也不能算是严格意义上的扎古了。简单来说啊，扎古必须是原来那个爹和妈生的，且名字必须是扎古的，你得明白。像是动画中常见的扎古1、扎古2，就是根正苗红的扎古。把他俩视作老爷爷的话，那狙击型扎古1、高机动扎古2、扎古2改这些机体，就相当于把这俩老爷子拿去改造，但本质还是这老哥俩。所以他们无论从广义还是狭义上来说，都是纯种的扎古。下面我们再来看看几个定义比较模糊的机体。首先是老虎，老虎的爹是吉翁，娘是吉翁尼克公司，自己又相当于是陆战特化的扎古。其实论血缘啊，它是跟扎古相当接近的存在。看系列主编号的话，扎古1是 MS05， 扎古2是 MS06， 而老虎呢则是 MS07。可怎奈它名字就是老虎，官方还找蓝巴嘴替表示那么严格意义上来说啊，它就肯定不是扎古。然后是大魔，作为与扎古、老虎同一辈的老牌独眼机，大魔也经常被人误认为是扎古的改良型机体。但实际上啊，大魔虽然爹还是吉翁，但他娘是兹马德公司，所以与扎古其实是相去甚远。接下来是伊芙利特，这款机子相对小众了一些，可是它的外观呢又有点像扎古和大魔的缝合体，因此也经常被误认为是扎古。而且它的系列主编号是 MS08， 也会让人误以为它是吉翁尼克公司的，而实际上呢，它是兹马德公司参考扎古2来制作的。所以虽然有点像，但是完全不能画上等号。这可有意思了，高扎古，它的设计原型就是扎古，只不过呢，他爹是联邦，他妈是改嫁给阿纳海姆的吉翁尼克，所以虽然他跟扎古非常相似，甚至名字里边也有扎古2字，但它本身呢已经是融入了吉姆的血液，里边已经是联邦的形状了，在扎古宗族里边可能都称不上嫡系，可是呢，它又确实传承了扎古的血脉，所以这个事儿啊就要看你怎么理解了。它的后续机马拉塞则是血缘更偏的扎古后代了。然后是重头戏了啊，扎古3，你看扎古1、扎古2都是正儿八经的扎古，那扎古3无论是从造型还是命名都是非常正宗的扎古了吧？可实际上呢，他爹是新吉翁，他娘是阿克西斯。虽然外表与扎古2有几分神似，但毕竟爹妈都不同，年代又相差甚远，技术规格啊已经是完全两码事儿了。之所以叫扎古3，只是为了传承扎古这一名号，给新吉翁军一点 buff 加成。但是你说他跟扎古没关系吧，也不完全对。就这么举例子吧，如果说扎古2是刘邦，扎古3就是刘备，有血缘关系，又是四川发家，而刘备则是希望借助与刘邦的相似之处，蹭一个口碑，大概是这么个感觉。那么扎古3的后代，儿子吉拉多加和孙子吉拉祖鲁，就相当于是刘禅跟刘邦攀亲戚，有血缘关系，但连宗族可能都算不上了。他们更是跟吉拉没关系啊！哦，说起来啊，还有个有意思的东西在里边，就是虽然扎古3是新吉翁和阿克西斯的作品，但吉拉多加和吉拉祖鲁都是阿纳海姆协助开发的，而阿纳海姆呢又是吸收过吉翁尼克公司的，也就是说啊，从血缘上来看，吉拉多加和吉拉祖鲁其实比扎古3更接近扎古2，相当于是刘备娶了汉灵帝刘宏的女儿生出来的孩子。哎妈，太乱了啊，不理了啊！剩下的像山楂饼啊、红绿鹦鹉啊、卡比尼啊这些独眼啊，就更不用说了，他们不是扎古。最后这个呀，就更是重量级了啊！扎古勇士，拜高达 C 的扩圈的福，不少人呀只看过 C 的00啥的，基本上不太接触 UC， 可又对扎古这一名字早有耳闻。这来个扎古勇士，里边有扎古俩字，外形又非常神似，就很容易被误认为这就是扎古。但实际上呢，这俩是完完全全两码事啊！他已经不是刘邦和刘备的关系了，他相当于是刘邦和刘罗锅的关系了啊！包括 C 的里边出现的烈焰老虎和大魔骑兵，也是与 UC 的老虎和大魔只是形似，借了点名字，本质是完全不同的两个物种，请大家一定要分清啊！最好以后直接叫全名扎古勇士，这样就便于交流了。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